欢迎光临，试吃吗？嗯，好，不客气。来试吃。我可以拿多多吗？你可以拿多多啦。Vivian 朱墨，你在这边。我来试吃。你不是跟我讲你很忙吗？跟我讲不能来参加节目，就是因为你忙。我忙着来试吃。What？ 你好意思没有？反正你就是来试吃，哎，不然这样子啦，你留在这边聊，不然就跟我一起进行任务啦，要不要？每次看到你都有任务，任务完有得吃吗？哎，肯定有啦，我们都是飞行时刻嘛，就是给你吃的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等一下给你吃面包，吃蛋糕 ，OK 吗 ？OK 啊，话不多说，走了。Okay. East Pastry House 位于 Kotala Samana 大路旁，精致可爱的蛋糕，香气四溢的面包与典雅大方的咖啡座搭配得完美无瑕。朋友，这周末你们约吗？也来吃吃点，还要吗？嗯，很好吃。那其实你们今天为什么会来到这边呢、啊？主要是帮朋友买蛋糕庆祝生日。哎，这边的会比较好吃吧？这边比较好吃啦。sticker 的哦，只要有 sticker 的，基本上你都会 try 一遍啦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面包好吃吗？又不甜。哦，面包好吃又不甜，就刚刚好啦，适合。量化，口感。口感很好。像我是我的娘家在九后嘛，所以我带回去哦，妈妈就会觉得很好吃这里的面包。那你看是不是跟你讲哦，平时时刻不会让你吃亏的，一定让你吃够够力的。有，下次再教我啊。啊，肯定没有问题。柚子蛋糕。柚子是哪里来的柚子？柚子是韩国来的柚子，import 的 ，you know。飞来的柚子跟我们飞行时刻一样飞的，它柚子的香味真的是非常香，你不会觉得有些人可能吃柚子呢，可能是怕酸，可是它其实真的是不会的，因为它中间还有一个 cream 是甜的，你会感觉到哎很清新，很 fresh， 真是蛮出乎意料的，很开胃的一个蛋糕。cappuccino， 哦，这是 cappuccino， 你以为是什么？哦，我不知道是什么，可是哦，原来是卡布奇诺。让我来喝一口。它是卡布奇诺慕斯，它有很浓的那个卡布奇诺的味道。它外面是有一点松松脆脆的饼干做成的，而且里面是卡布奇诺慕斯，所以混合起来又脆又松又软。哦，所以如果你本身比较喜欢卡布奇诺的话的味道的话，其实可以选择这样的东西，因为平时我们买蛋糕就买一大片，可能怕吃太腻，但是这个 size 我觉得是刚刚好的，对吗？刚刚好，而且它不甜，所以也不腻。Wholemeal salted corn cake。是，那其实呢，这个啊，老实说，就是其实我们进一间这个蛋糕店的时候，可能看到这个。它或许不是大家的首选呢，我觉得，因为可能讲说，哎，我本身可能喜欢吃这个蛋糕，所以又不喜欢吃那么多的这个水果，你就在这里吃。因为它本身的营养价值呢，其实很高。对，它是用全麦粉做成的。人家说，女人啊都有两个胃嘛，一个胃 for 主食，另一个胃是给甜品。如果你吃到这个，跟你说，吃整粒都不是一个问题。对，只是草莓它酸酸的感觉，配上这个蛋糕，有点甜甜的感觉，其实是很搭配的，很开胃也是。其实，在他的店里面 ，Yes Pastry House 里面有很多很多种面包，而我个人其实特别比较喜欢的是这一个啦，就是轻松鸡丝面包。因为男生可能比较喜欢重口味的关系，然后我看到这个，我觉得特别吸引我。现在里面很香，因为其实你这样去的时候，其实它轻松味道就很香，因为里面是满满的鸡丝，然后它的面包咬下去是很软。哎，如果这样多个，你本身比较喜欢吃哪一个？我前面的这一盘，你看它的外表，是不是很有魅力？你看会吸引到你吗？不吸引到你？应该会吸引到我女朋友了，好。对，比较吸引女生，有草莓，过后它是里面有 custard cream custard， 让我来试一下，怎么样？它的面包是很松软的，配上那个草莓的酸酸酸甜甜的，真的很开胃。菠萝咸蛋面包，为什么叫菠萝咸蛋面包？你是你看外表感觉好像比较普通嘛，但是其实你切开来的时候呢？哦，我不知道，你看不看得到，很 juicy 的，
里面是很 juicy 很 juicy 很 juicy 的咸蛋，是里面是咸蛋，嗯，它外皮很脆，是真的，它外皮脆，然后就是所谓的外脆内软，嗯，没发现哎，原来面包也能用咸蛋来做调味，而且非常的棒，搭配到非常的好，很好吃，很香。OK， 所以我们这里呢也会送给我们陪行时刻的观众朋友们呢一些优惠的，我们会选出十位的这个幸运儿，会得到价值30令吉的这个优惠券的。那怎样得到这个优惠券呢？非常简单，就是呢like 两个 page， 有的就是我们飞行时刻的 page， 还有就是 Yeast Petri House 的 page 啦。like 了过后呢，记得 share 你现在看到这个 video post， 然后呢在这个 video post 上面呢，记得带你五个朋友哦。那下一期飞行时刻我们会带你去吃更多特别的食物，那请记得留守我们飞行时刻。我是咕噜咕噜 Gray， 我是李燕，那我们到时间，拜拜。